na da kuna mbeki aiji ya tu me tebo zu we lo ya si aiji hui lai xiang yao gena dui huo xiang yao shuo guan bo xiang ta ye ke yi xie xin gei wo la jiu shi wo hui zai liu xin gei ni zhang zi huo zhe dao mu qiong ni aiji或者他之前去的那种东帝汶，对，东帝汶的另外一个故事、嗯。或者你对那个更危险的地带有什么想法都可以。来 ，Uber。爸爸很惊讶的看。大家为何而来？您主要是在开罗住吗？哦，对，但是我后来有到各个整个塞德港。亚历山大，然后到米尼亚，到贝尼斯威夫，然后到阿斯旺，再到那个卢克索。就是我只要是有假期，我就背着包包一个人就跑了，就走了这样子。那这种场景在其他比较小的城市也有感受到吗？在比较小的城市也有，但是人因为相对比较少，所以它不会有这么震撼性。在开罗是因为所有的人会从整个上埃及、塞德港、亚历山大，大家齐聚在这里，因为他们认为解放广场在第一次革命之后就是成为民主的发生地，所以大家无论如何，任何的重大游行，他们就是要来这里抗议，展现他们的声音这样子。你要前往埃及的时候就已经会阿拉伯了？哦，不会，我去之前并不知道阿拉伯，然后我的朋友像那个主持人大哥，他就说。他去埃及之前，他在台湾上过阿语课，结果学到阿语是约旦的阿语，在埃及的阿语又是埃及的阿语是不一样的，所以他就跟我说不要乱学，去到那地你就会了。对，所以你现在已经很会讲。也还好，就是比较简单的绘画，然后比较好的是听力，就是可能大家讲一大串我知道，但是我会用简单的哎哇，就是啦。不是，然后那个问候啊、吃饭啊、厕所在哪里啊，然后多少钱，那个都没问题。照相啊、漂亮啊、帅，这个都没问题。那，说埃及的官方语言就是阿拉伯语。对，埃及的当地的语言是埃及阿拉伯语，但是他们官方叫做古典阿拉伯语，那就是通用整个中东国家，因为整个中东国家他们有一个就是苦难经的那种语言。而是这样子才国家国与国之间才能沟通嘛。那但是每个中东的地区，他们国家的语言有他们当地的方言，但会互相影响，但不是完全一样，还是会有不一样的。像我就问巴勒斯坦的朋友说，哎、欸，你们的阿语怎么讲话？那个 lampa 电灯 lampa 很像我们那个台语很难听的那个 lampa 这样。我就跟我埃及朋友讲，开玩笑。然后说，我就问巴勒斯坦说，哎、欸，你们 lampa 怎么讲？然后他说。什么 lampa， 然后他又讲了另外一个字，我才知道说哦，原来不同的中东国家有不同的方言。对。然后最近我看了一部就是那个贫民窟的影片，关于约旦的故事的贫民窟，然后我就听到看完整部片，我发现他们的约旦的阿语就跟埃及有点像。对，就是很多谢谢啊、shukran 啊，还有马沙浪再见那都一样。对，所以我觉得地缘政治还是有影响。他们的糖尿病会很重吗？很严重啊！第一个就是肥胖、糖尿病，然后肾病，随时都有，心脏病、高血压。哦，你好。埃及那边的文化，因为毕竟是古文化，不要照我。不是照我照我。文化像他们这样，有点像，你他们有在维护吗？值得去看吗？现在？现在当然是有点危险，但真的值得去看，因为在埃及你其实你会落差很大，是你会看到五千年那种埃及的古文明就在你的面前，只是说埃及人他们因为他们的政策没有去保护之下，所以会让这些美丽的古物变成是赚钱的工具，但它背后其实有它的故事。他们有在维护吗？会不会就是只是用一个栅栏，然后一个木头就这样包着。所以要看要赶快去看，对，看要赶快去看，对，他可能到最后可能一直没有保护之下，可能会越来越消失，对。然后像很多人去到金字塔都想要捡石头嘛，然后金字塔的石头五千人的多少千年历史，然后警察当然说不可以，但是你走到旁边就偷偷塞钱进去，你就被带走一大包的石头。对，所以我觉得很重要，也是要去检讨我们自己观光客的心态，因为我们会觉得说，如果可以透过钱解决的事情，那有何不可呢？对，但所以我觉得
自己也要去做一个取舍，对，很值得去看。那我也可以帮你再规划，介绍当地的朋友，如果有机会。那像因为我的高中朋友，他就是专门他出去都是要住那种比较有星级的饭店，然后出去一定要有导游。然后他在看我这本书之后，他就留言跟我说：“哎妈，明年你带我们一起去勇闯埃及吧。”我就觉得他可能就可以感受到说，其实埃及有另外一面，并不是观光客的那一面，而那另一面会感动到你。对，我们观光客跟你这样完全不一样，不一样的感觉。我们坐尼罗河的船不知道几天呐、啊，过去真的那个古文化在我们好像真的这样完全不一样，不太一样。我看到的东西也不太对，玩的啊，就感觉的完全好。埃及有捷运，有，所以埃及以前很兴盛。也没有，他们的捷运就像我们那种公车的，只是上面多加了那种像火车的轨，所以基本上你进去就是没有冷气，然后整个车上都是垃圾，大家吃完玉米棒就往车轨道丢。我是觉得哪一天我可能会发生捷运意外，被因为一根玉米杆撞死。但是当地是这样子，所以虽然有捷运，但是它的那个品质很差。那去埃及大概哪个季节去？哦，就是每年的一二月的时候，冬季，因为冬季天气不热嘛。现在七月去40度，非常的热。然后这位那个阿姨她有去过，所以可以跟你分享她的笔记。这位阿姨，你有被性骚扰？没有，他跟没想啊，没有，他被骚扰是被可能是导游，不是那个，对啊，完全没有，因为就你都很享受的跟，对啊，那时候的古文化跟现在好像都连不起来。哦，是会比较看不到，因为毕竟现在埃及他们是要追求他们现代的福利，而不是活在过去的那种光荣事迹了。那时候那么好，真的我们真的比不上他们，怎么会到现在差的那么多？其实我最近看了一本书，30年前写的，叫做《神秘埃及》。然后我看了那本书，我就很惊讶，是天哪！30年之后，我再写一本关于埃及的书，居然是一样的，就是同样的有性骚扰的问题，同样女性有被压迫的问题，同样整个交通、同样的环境，埃及居然都没有变。对，然后我也很沉痛的把这个事实跟穆罕默德说，我说你们埃及怎么那么不长进这样，然后他就说不是我们不长进，而是因为整个社会制度我们长期是被压迫的，我们人民没有权利去选择要更好的生活，我们只能配合就是专制的政权之下，然后我们人民活得快乐就已经很不容易了，我们怎么可能再去期待改善整个大环境？对，所以我觉得会觉得很可惜，但是你也从中知道说他们的心酸之处，所以还是鼓励大家在革命之后能够再度重返埃及，这是我今天分享最主要的目的，刺激当地的观光经济。因为在革命之后，我妈妈就说啊，我不要去埃及了，你这样很危险。虽然我们想要去看看你工作的状况。然后我就说不行，你一定要来，你坐飞机我付钱，你也一定要来，这样子，我一定要帮埃及创造一些观光机会，这样。果然一去就，当然革命之后什么观光都没有，整个那个车夫啊，观光那些专门的生意人都就是扒着你，整个把你包住这样子，要你去捧场这样子，真的。对。啊，还有问题？到现在为止，好像埃及它的一些革命到现在一些改变，似乎都是照着，就是军方的意志在主导一切。那你觉得在这种情况之下，有成功的可能性吗？就是军方他总是要保持他自己的政权。对。那他等于是一个军工教的一个特权共同体。对。那另外还有一点就是说，他这种革命有可能从政治革命演进到社会革命。其实这场革命应该是说从社会革命开始，但是因为透过一个政权的一个打压之下，他们才能够转换这个国家的状态。那军政府他们为什么这次会这么强势？有一部分是因为去年穆西总统一上台之后，他就把军政府的权力一把抓，等于说把所有的军政府的权力都就是隔绝起来，所以这次。人民因为了要拉倒穆西总统，所以他们决定跟军政府合作，
因为他们知道没有军政府透过武力强势的那个压迫之下，穆西总统是不会下来的。但是人民发现军政府的错误是在他不应该直接把穆西就是拉下台，他应该要先创造一个新的律法，就是那个律法来制定说，穆西总统他可能可以握有权力，但是国家接下来要怎么走，而不是造成说今天把一方拉下来，另一方造成两方之间的对立，他应该有一套政策去做直接的桥梁，而不是今天把甲方拉下来，甲方人就不爽，就出来公干乙。那乙方成功了嘛？他们就说那就给军方去压，所以变成说两方的势力就是一直这样纠结不清，是军方现在的政策错误。但人民现在就是没办法，因为军方已经目前是先掌控的。军方现在他的枪口是对准那些支持穆西派的。对对对。可是现在是连那个反穆西的那一派都有出来谴责军方的行为。对对对。那军方将来枪口不可能再度转向。我觉得我跟埃及的朋友就询问之下，他们觉得说，目前的窗口一定会是以反对现在势力的人为主。他们不会就是把枪口对向自由派，对向那些其他左翼的分子。他们因为他们现在是跟他们一起的，就是在台面上是一起的这样。就说那个在埃及有没有人从探讨埃及的未来，有没有人拿那个土耳其来当例子？就是以前台湾那个时代，来当例子来做。在一开始1月25号2011年莫内瓜革命，他的确是把土耳其当例子。但是在革命发生之后，埃及的整个国家它是更加庞大，国家是更加专制，然后国民的那民间诉求是更加复杂，那之后他们就各自走各自的道路了。对。好。那个，你说埃及人就是说对女性的性骚扰啊，像什么这方面的一些举动啊观念。但是对外来的外地来的人这样的，还是说对自己？对自己人有程度上面的差别。就是因为有那个交易上的一些。对，因为我们是大胆的推估说，因为伊斯兰教就是男女授受父亲那种规范，所以让当地伊斯兰的男性，尤其是比较水准低下，我指知识水平比较低下的人，他们会透过就是去骚扰的方式去达到自己的一个需求，这样子。我是拿做个比较，就是拿印度来讲，就是印度来讲，他们一些民情啊、民俗啊，某些方面是某些方面是很保守的。对。比如说你看那个宝莱坞电影，你就知道了。对。可是问题是说，他们事实上的行为，就是说跟异性的那种尊重的程度啊，或者是不尊重的程度啊、骚扰的程度等等，可是又似乎又跟他们那种戒律啊、传统道德又有很大的一个反差在。那是不是这是跟那种那种压抑有关系？长期那种宗教啊，是不是压抑有关系？我们是推估说是因为压抑造成的。像在戒月很恐怖，就是七点大家晚上吃完饭，大家出来逛街这样。如果你是单独的一个落单的女性，那很多的男性就会围住你，就是看说哎你怎么一个女生，然后在戒月之后不去金针寺拜拜，然后来这边单独在那边逛街，他们就会去骚扰这样子，都很长。是两个因素啊，一个因素就是说，比如说以回教来讲，或者说印度它本身的那个他们那种传统观念，就是说男女地位不分，也有关系，然后再加上压力，对，是都会有，对，在埃及是有这样的状况。谢谢。我在书里面有比较详细解释当地人他们是怎么受到骚扰的，对，就留给书籍面分享。对，好吧，那难得江湘。